今天俺娘家妹妹和妹夫来了，我也是特意去买了几个菜，好好招待招待他们，因为最近人家也没少帮俺的忙。嗯，是的，赶紧上屋吧，小飞，屋里开着空调了。走。姨姨，你找弟弟玩会儿啊。你姐，你看我给姨姨说说，她总是点头摇头嘞，她心里啥都清楚，就是不愿意说会儿。那直接去看看了。上次都看了，人家说的没事，俺妮儿都是随我说会儿玩，知道不？俺爸四岁才会说话。是的，一般人家说说话玩的都比较聪明。咋了？我说的是实话呀。我也没见你聪明到哪去。我感觉我脑子应该挺好使的呀，要不然我能去做生意卖西瓜不？你感觉有几个去卖西瓜的是新秀啊？你别说了，走吧，咱俩赶紧做饭去吧。行，今儿个叫妹夫尝尝我的手艺啊。好嘞，哥，辛苦了。嗯，没事，一会儿咱俩喝一点吧。人家开着车的，咋喝呀？也是，喝酒不能开车。走吧。爷，你也买条鱼的？这也不贵，才24块钱。想咋吃的？红烧吧。行，你去给我摘这花椒去，我给这鱼洗洗。好。爷，我也逮着龙虾的，要不一会儿也炒炒吧。就这几个，等多逮点再炒吧。这也20-20个的，一人尝两都中了吗？啊。李佳，这俩可是硬菜啊，你去买3片啤酒吧，人家都说啤酒配龙虾带劲的很。你后边咱还得去卖西瓜哩，别喝了。是的，喝着酒提三日也不安全。行，这番茄洗好了。好。还是自己地里种点菜吃着方便呀。李佳，还是这自己种的辣椒，看着都好好看，吃着应该更香。看那柜子了，柜子在这里，屋里边没地儿放啊。我想看给他们穿多点衣裳，给我们买两件衣裳穿的。不用了，他们有衣裳穿。是呀，他们现在个子长得快，今年买的，明年穿上都小了。你看你说呢，那能一直不买新衣裳吗？我意思是不用弄那些去，是吧？你别管了，一会儿我给他们一人买一件，又叫你花钱。没事，那抠门也得抠到正点上呀。哎呦我。你别说了，你去给摊儿烧上，一会儿吃饭。行行行，今儿个的菜是真丰盛啊，有鱼有肉还有龙虾。好极了，是的，咱俩可得多吃点，俺爸做这饭可好吃。好，给俺姨姨倒个肉，俺姨姨好吃肉。一会儿我倒。姐，你也跟过来吃嘛，一会儿菜都凉了呀。他闹人的，我先哄哄他。要不我抱着他吧，你吃吧。不用了，恁吃吧。荣子，要不你再上恁婆家住几天吧。我不去了，我看那些都暑假作业的。坐着搁那家住着不方便，知道吧？别吃了。小飞，你吃点龙虾尝尝，好吃。好好好，走。那我抱着你搁这吃的。最近有好多人都说俺妮儿是自闭症，不爱说话。其实俺们给她说话，她都是能听懂的，她都会点头还有摇头，这证明她听力没有问题。人家都说了，听力没问题，那就肯定不是哑巴。他只是说话晚一点，是不是你？我现在也是给俺妮儿领出来了，让俺媳妇他们先在这儿吃饭，因为他刚才闹人闹的实在太厉害了。